现在咱们就是这个鸡蛋是吧？换成那个福星鸡蛋了。谁放蛋？对，就是无抗的，比平常鸡蛋营养要价值顶4个。那行就相当于土鸡蛋。对。鸡蛋也换了，面粉都是用的伍德利的最好面粉，生菜用的罗马生菜，没有一样吃东西，你就放心吃就行了，绝对是高品质的。咱经常说了，老板不吃东西，绝对不卖给顾客。对，要几个？行，再加2个王中王的冠名啊！好嘞。我那里边说加个面筋，这个我大条。我也要一个王中王的冠名啊！行。能到了呗？啊？我这能到了吗？没有。没有，有辣椒没有？不要辣椒，慢慢吃，不要。行，好嘞。好嘞。慢点啊。你刚才是不是还有人要豆浆来啊？有没有人要豆浆啊？帮我拿2个这个红枣的这个。哦，有红枣。行，好。炒面好了吧？好嘞，有的。一点是那点，一点啊。我加个这个加辣条是吧？加根火腿肠吧，加火腿肠。来。多少钱？9块。啊？9块。9块。到哪里啊？到这里。到这边就可以。中金银行卡收款8元。2杯豆浆啊，少点好了。豆浆我们放这儿。